你在这干啥呀？我们又没做项目的人，这你在这干嘛呀？啊？我们回家吧。不要来找我了，不是我跟你没关系。求求你了，咱回家吧，别再折腾了，怎么办？啊？就算你不为了我，你为了两个孩子怎么办？我不能再拖累你了，你不知道吗？没有你两个孩子咋活？你看你现在都瘦成啥样子了？家里两个老人现在有病，都没钱伺候了。你能不能再找一个好好的过下去？像我这样的女人，都不敢跟你一起出门，出了门你都被人家指指点点。孩子，我抱着孩子，人家都说我是孩子奶奶，都说我是你的妈妈。天天一个家。家不像家，我这个人不像人，鬼不像鬼的，我天天咋还能跟你一起进进出出呀？孩子在他同学面前，他抬头都抬不起头来。子不嫌母丑，国不嫌家贫，你长得再赖，你长得再难看，你还是孩子的妈，这是永远都改变不了的事实。都是咱家再穷，咱家再苦，咱只要把两个孩子能养大。长大以后他们还不明白，二十年了，30年了，如果我今天死的话，咱俩都我都得一辈子了，你还不相信我吗？你还不知道我是咋想的吗？你因为啥要折磨我，一直在要为啥要再折磨我？我只想看着你跟孩子好好的怎么长大，你知道没？你咋非要来，我们到舞台中间去。来，吴娟。你知道吗？爱你并不容易，还需要很多勇气。是天意。放走吧。应该重新找一个好家庭。老婆，我告诉你，我不会放手。老婆，我爱你，我告诉全世界。这个变老的女人，她都是我老婆，我一辈子都不会放弃，永远都是。跟我回家吧，孩子都在等着我们。回家吧，孩子还在等着我们。回家吧，老婆。一路上有你，哭一天也愿意，就算是为了分离与我相遇。一路上有你，痛一点也愿意，就算这辈子注定要和你分。朱继烧，如果我是你的话，我就二话不说抱起来就走吧。
等你老了头发白了。多久没有给老婆梳头发了？睡意大半年了。昏沉，当你老了走不动了，炉火旁打盹，回忆青春，享受吧女王般的待遇。胡军，多少人曾爱你，这有多少女生没有享受过自己爱人的自己的头发。爱慕你的美丽，假意或真心，只有一个人还爱你虔诚的灵魂，爱你苍老的脸上的皱纹。当你老了，哎，不错，这头发箍的挺专业的啊。眼泪低垂，好。可以了，灯火漂亮吧？好。风吹过来，你的消息，这就是我心里的歌。